过来看有人中意用药的，中意到向开2000万来收赔本同媒体去温室来服务。台中董事一代协相关头家罗志贵，从小都一定中意用药的。事业成功过后，以内陆去熟悉国内外的用药的赔本数量为1000种哦。26年前，罗志贵还买一搭3排梯来打造松爽安全的环境，这个有从的服务用药的。以按多年来，每去研究策划同氧气打造做生态氧气，多多的实现一个美丽氧气。63岁的罗志贵，喺东市市区一间翕相馆嘅负责人。摄相片唔止係羅志貴後生時所學嘅鐵技嘅手藝咧，因為細漢時活卡快，做將自己國小畢業就慢呢去學時。那爸吼也是嚴肅啦，他一個考驗就講，那後夢想不就叫你不卡啊？當然哈，我這個安講警醒哦，可能小小的心靈上哈就有個樣啊，我就不敢回去，我是甘願流浪到台中市，不想去台中公園。好，然後問你福建島行業。每下到攝相片呢行，其做嘅都有心得，所以將到故鄉開了間翕相館。不過呢下點行嘅些，差唔多弄到本來心求經營，退休家己關於同花草樹木鄉下，還有同蟲養藥做伴。陀羅志貴嘅温室地帶，無青青嘅青菜，也無時地買嘅花。係唔單元嘅花草，雖然講唔單元，但係養藥生長過程，天出我要嘅食物養分來源。一下係寒天，養藥發通力較低，所以有看到貴線養藥背上背下，實際講冇乜嘅可能，只有少數幾隻勉強托背。標本哦，從喺朋友來看啊，佢講啊，你來看嘅標本都是嘅，唔知乜曉得生嘅，我硬想生嘅。我的成本一個咧，蠻冇容易呢，因為特別凍溫設備，要帶個太電線，哦，要熱天哦太熱，溫度太高，要材料，我講冇法度嚟限制就好啦。當後就是養藥標本嘅羅志貴，20萬年前一位朋友講一記小課，就打造了間養藥服務室。羅志貴講，既然愛做，就愛做個環境，所以佢對卵、細蟲。蟲包到養藥時期，農會間打造專門嘅設備，像細蟲就變到適合地帶，將外本天體濕拍。因為蜥蜴當道啦，肉食動物，佢看到就戳下就咬佢，你蟲啊，個牙撞開，不然話天光，蜥蜴看到戳一下就沒有了，那勢必要用人工的減啊，要餵食嘅事。羅志貴服用養藥。本蟲在土房提升成功率，連蟲包也攝像管理，同時只要有限，就來了間温室整理環境。照顧嘅實際講係當就到，就像係無卡影響款。當每都係家屬嘅心愛的寶貝，好，有的你常常想啊，照顧老婆都沒有認真啊，照顧蟲啊，並不敢很認真，永遠在這其中都點位哈，從你啊平常時哈，在修剪來種花。因為你要講你冬天來了，個花蜜哈冇多冇蠟筆屑，不夠讓它吃。聽羅志貴講法，就地佢要結家之養藥，而下那驚見食物冇啦，而下那時候寒流來，暗食，所以佢見當參嘅生命結束，對羅志貴來講，還係擋唔慣。看到天內哈很多個屍體啊，個壽終正寢啊，哇，心理上也跟着他痛。哈，佢一樣啦，因為他壽命到了哈，就死撇嚟咩？看到地上哈，因為啲都收撇嚟，不然的話地上很多那個蝴蝶屍體，心裡很痛。另外部分人台灣呢，自家有個品種，自家富裕啊。像啲大白斑啦，大紅紋鳳蝶啦，嗰啲鳳蝶科啊，才不在台灣咧。按啲偏向，到外國咧，有在馬來西亞，有到那做東南亞，連位東南亞。
一片係羅志貴南外界講到就當跳嘅空間，地堡收藏館內外大大小小各式各樣嘅洋溢標本。20萬年來，已經收集將近1000種。啲種啊，啲客蝴蝶嘛要選美啊，嚇唔該你，你上地堡度啊，有10萬種啊，10萬國家，10多個國家，啊，你看看，這是蝴蝶做選美，好，所以嗰啲啊非常難能可貴。我以前對蝴蝶情有獨鍾啦，好，後來講哦，再慢慢失去咧哦，是想盡辦法在能力範圍哦，有經濟範圍哦，是方便的話，是屯人要買，有得冇方便買吼，義務，吼，屯人婉轉咯，因為我想來保存吼，比較豐富，比較完整。自細到山東大漢，對洋溢有點特別嘅感情。所以多年來，羅志貴慢慢收集洋溢標本，有時節潛到罕見界，漸漸就像潛到寶藏款。不過前後開闢嘅錢也不少。台灣嘅肉啊，這個就生產吼，只有冇咁貴啦，幾十條啦，200條。你像個外國進口嘅去食吼，就得加錢。為咗保育洋溢同收藏洋溢標本，羅志貴早到26年前就買一塊金外嘅三排體，既冇種有可收益嘅果樹，也冇做商業用途，單請就會認出自家嘅3種生法同洋溢共下。親朋好友都笑我，你這個頭殼派的發泄了，做那個沒有經濟效益的，像我哋學嘅蟲啊，嚇，你馬力精，你學嘅蟲，學咧，等一下唔是去救。這一棵花就死掉了，好，蟲化成蝴蝶，這往出大自然，飛。羅志貴嘅園區是得講係植物園，也是得講係生態公園，因為除了將近100種嘅植物之外，各種昆蟲慢慢也看得到。你1分鐘都裝死啊！鴿子拔好了，就開始爬了，啊，你看它就開始爬了。幾年，羅志貴係研究果樹嘅法，佢試定同2道關外進口溫帶也係熱帶嘅果樹，種土自家了解熱帶嘅園區。講啊，你都以盆栽為主啦，盆栽咧，種萬一朋友就樹葉啊，你直接可以移動式啊，而且你外國東西行，把它矮化，都會給附加價值較高。種當多，全部全軍覆沒，因為季節性唔錯，而且又加個土壤唔錯。但是我好奇啊，我又要擁有，不是要克服嘅季節。羅志貴嘅園區地堡，慢慢弄有講起，像了下佢所在嘅係用幾葉，簡單嘅細下葉，當伊薄度加到冰糖略略就下啦，就會天然又好啉嘅用幾茶。當然，無卡這個時節出產嘅果子也當多，大把朋友來，羅志貴拿出來招待嘅，就係自家種嘅果子，也係一道果子加工品，無聽出特別甜，唔過絕對是個安心。因為我做有機啊，我做無落化學配料，我做有機肥，過來我不打藥，所以說我吃起來縱然是酸的，我在我心裡面總覺得甜甜的，甘之若飴。山東生法安然食材，不過羅志貴係你掛掉定台灣一個洋溢王國嘅生態，佢已經成功保育這種洋溢，還積極挑戰更加多嘅品種，我為自家嘅洋溢進行曲，奪得認譜同旋律。